Leo 聊四季，天年如更新。大家好，我是 Leo。今天要来看制图师2v2的比赛哦。那这场比赛呢，也是 Viper 自己主办的比赛哦。先来介绍一下文明的部分。绿色选择的文明是马来人。马来人最大的特色呢，是他升级时代速度特别快。那省下来的时间呢，就可以多按一些村民哦，成为他的经济优势哦。那本身马来人呢，他也是半个全能性的文明哦。虽然他没有二级马凯跟三级马凯，也没有品种哦，但是他的大象呢有65只、哦，后期也可以出大象、哦，会比较建议点这个精锐马上铺之后再去使用大象。那前期的部分呢，有免费的步兵铠甲，还有这个强弩拇指环、哦、都有。那步兵部分呢，还有这个强制征兵哦，双手剑兵的话，研发完之后就不太需要黄金了、哦、就不太需要黄金，所以可以产生大量的双手剑兵哦去进行压制。那马兰人后期呢是也比较难产的、哦，这个大象配强弩、工程器还有双手剑兵哦，是比较半全面性一点的文明哦。那接下来看一下缅甸人哦，那缅甸人最大的特色呢是拥有免费的伐木技术。那步兵单位呢，每升一个时代哦，攻击力都会加一，这也是我喜欢把缅甸哦称为这个赵云骑兵哦，伤害特别的高，捅谁都非常痛。那后期的缅甸人呢，也是主打大象的文明哦。那他大象呢，远防特别的高、哦，而且他还有这个团战之鬼飞镖骑兵哦。那飞镖骑兵呢，在团战哦、游牧哦，还有一些阿拉伯地图都是非常难受的一个文明，因为他飞镖骑兵出来之后成型，基本上想打谁就打谁，连工兵团都打得赢哦。只要工兵团聚在一起哦，也很快就会被这个飞镖骑兵给秒杀掉了。那甚至呢，也可以风筝这个骑士哦，风筝就是俗称的打带跑哈、哦。所以飞镖骑兵呢，在团战来说是一个很常见到的一个单位。那接下来介绍一下 Viper 他们选择的文明哦。那 Viper 他选择的是波西米亚，波西米亚最大的特色是可以在修道院里面哦，研发宗教狂热跟神圣思想，增加村民的移动速度跟血量，这是可以影响到的。所以波西米亚的经济加成，主要是在城堡时代才会比较有感。那波西米亚的后期呢，可以打这个榴弹炮跟这个枪兵。枪兵对骑士的伤害额外增上也是特别多的、啊、不管是骑士啊、骑乘单位都是啊，像大象也是哦，所以他也算是打波斯的波斯战象枪兵最强的一个文明了、啊、那后期的榴弹炮呢也是非常可怕，落弹范围非常广，伤害力也是极高。那后期也可以展出大量老头，只要点下胡斯泰改革之后呢，这个老头的部分哦，研发科技哦，跟产生老头都只需要食物、哦，而不是黄金哦。所以如果你对你自己控老头很有自信的玩家、哦，欢迎可以玩这个波西米亚，或者是阿兹特克，或者是西班牙之类的文明，都会非常适合。好，那接下来介绍一下这个斯拉夫人。那斯拉夫人呢，跟波西米亚唯一的共同点哦，就是老头也是有特殊能力的。他的老头呢是有自带 20% 的移动速度加成哦，甚至比这个宗教狂热还要快哦。那他的老头呢算是移动速度最快的文明。那斯拉夫人呢，他主要是打步兵呢跟工程器单位的、哦，因为他的农田呢有 15% 的这个工作效率哦，所以他出步兵会更快成型哦，而且还有这个帝王时代的王家侍从可以扩散伤害的效果，让步兵变成一个超强主力。那后期呢，也可以转出大量贵族铁骑哦，进行辅助、哦。那贵族铁骑呢，是近战防御哦非常高的骑兵单位哦，所以拿来当后期的一个骑兵单位，我觉得是一个不错的。那再搭配它的工程器呢，有这个单位截面哦，工程器可以出的非常多，而且它的重头啊跟大冲刺哦，要有什么有什么哈、哦。但是它就是没有火炮，那火炮的部分呢，可以交给 Viper 的波西米亚处理哦。那他只要顾好前线哦，产出大量枪兵啊，或者大量的剑兵勇士哦，加上一些工程器，还有这个贵族铁骑哦，好进行搭配就可以了。那我觉得 Viper 他们这边选择的文明哦，更是全面一点，可以因应各种情况，要有老头有老头，要有火炮有火炮，要有这个强大步兵有强大步兵，啊，要有强大的骑士也有啊，这个贵族铁骑。所以我觉得 Viper 他们是有顾虑到一些前中后期的一个搭配哦，前期应该是没有了，但后期的搭配他已经有想好了。前期的部分的话，我觉得可能是马来跟缅甸会更强一点，但是这张地图比较特殊哦，中间是有这个大量的石墙哦，需要自己去打破才可以进攻对手的哈、哦，就是万里长城啊、哦，我很喜欢把这张地图称为万里长城。
那这个万里长城是要自己去打破才可以进攻对手的关系哦，所以前期呢不会有这个前期开队的问题。当然了，这个团战的部分是比较少看到什么塔公公去前压对手的策略哦，因为通常你打破这个石墙到敌人家的时候，对方也快要升到城堡时代了，要对应你的这个塔公公也是相当轻松的，所以大部分情况都是赶快数值乘上去哦，然后赶快开3 TC 开农，然后或者是挖石头去前压哦，会比较常见一点哦。但石头前压这部分其实也算蛮少见的啊，讲实在的啊，我们接下来看一下这个。两边升到城堡时代，那目前看到 Viper 已经点下城堡赛，村民数是26匹点下，哇，这个配置有点鬼配啊。这场比赛村民数一开始也是比较多的，所以打起来也会比较不同一点。好，那大家都点下城堡时代，那目前马来的升时代应该是最快的，甚至比 Viper 还要早升上去，这就是马来的升时代的速度加成，非常夸张。那目前看起来大家的经济配置没有太奇怪的异样，缅甸也是正常的挖石头，要来出飞镖骑兵。好，那这边拉了四只村民往前盖了一个修道院。好，先补一下宗教狂热，宗教狂热增加移动速度，村民的经济会变得很好。好，再补一根宝。好，先按老头吗？好，先捡生物先也行。好，那缅甸这边也是前压一根宝在石墙的部分。结果前压宝还是比较常见吗？好，我说的前压宝是一直连环宝插进去哦，前压宝在城墙旁边是 OK 的，但它会连环吗？会连环的话又不一样了。我现在有时候讲一些战术，很容易被大家误会我的意思哦。所以还是讲得更仔细一点会比较好，说者无意，听者有意啊，就是这么一回事。OK， 飞镖骑兵产生出来，那城堡这边也开了一个洞，开始指出大战车战术吗？好，但是波西米亚遇到后方的马来，已经转出了老头，连救赎思想都点下了。接下来就可以招降 Viper 的工程器了啊，这个胡斯派战车。那胡斯派战车呢是比较害怕投石车跟老头的，这个救赎思想可以招降掉派这个胡斯派战车，不然就要使用大量的这个骑士哦包夹才有可能打得赢的这个胡斯派战车。这个胡斯派战车在城堡时代初期哦，天敌是比较少的。那如果对方有准备对应的话，很容易被挡下来。所以玩这个胡斯派战车的时候，要注意的东西哦，就是看对方聪不聪明了啊。通常只能前压啊去虐菜而已，但对方可不是菜鸡啊，对方可是职业选手等级的选手。哎呦，连环宝，才刚说不常见，然后连环宝就出现了。哎呀，哇，连环宝还是有市场的嘛，但绝对不是主流，这个主流绝对不是这样子的啊。好，飞镖骑兵配上老头的一个策略，战车一直往后拉。我、哦、靠，这个甚至连赎罪思想都点下，招降对方老头。喂、okay, ，老头，这边剩下三打三，不是派战车开始回头要来打飞镖骑兵了吗？好，但不是派战车打飞镖骑兵伤害是不错的。好，直接压宝压在斯拉夫脸上，但斯拉夫这里并没有太多农田在前方哦，所以还可以接受。然后继续把农田往后撒，这边是3 TC 开农转出了修道院。那斯拉夫这里的应对哦，可以有两种选择，一种是挖城堡出来去防守，哦插这个位置稍微挡一下，然后另外一种就是赶快升城堡时代啊，或是自己也转出老头科技哦进行反击哦。当然最好的方式还是插箭塔，对于老头跟这种飞镖骑兵的进攻，插箭塔或是插城堡都是一个很好的选项。那我会比较建议插城堡会比较快一点，但箭塔的好处就是防守范围覆盖更广一些，但缺点就是比较薄一点啊，容易被单独拆掉，这个飞镖骑兵啊或是老头去招降掉，因为毕竟城堡下方这个范围是可以招降的，如果大家不知道的话，其实老头是可以这样做的。
好，城堡部分还在继续挖石头，还是疯狂爆挖一波。后面福斯派战车数量也是慢慢产生出来，连环堡前压。Viper 这边是要怎么打呢？就去转出老头啊。这张地图后期比较会常看到连环堡，前期这样连环堡前压其实会蛮伤到经济的，而且会拖到另外一家的这个进攻这个经济的时间。所以马来西亚这边村民数是最落后的，村民数只有47寸而已。那差连环堡的缅甸呢，经济也没好到哪里，只有50寸。所以这个地方我觉得打连环堡其实对于职业选手来说是一个蛮大的赌注的。因为你的对手也是职业选手，对手也不会傻傻的跟你一直疯狂开战哦，他都知道你是要全面 all in 的，然后势必会插出一些城堡开始转农，进行防守的动作。那如果你这边缅甸攻势没有要继续的话，你出这么多的兵，其实就有点浪费掉了，甚至没什么可以抓到对方的单位或是建筑物哦。好，这边再找一下兵工厂。好，这时候米汉已经升到了帝王时代，这边是一个速帝王，买来单 TC 速帝王策略。那速帝王他这边是想要打老头科技哦，因为老头科技这边能点的东西很多，印刷技术跟启示思想，增加一下老头招降距离跟 CD 时间哦。好，右边的斯拉夫开始也要升到帝王时代，那不太确定现在他想打的东西是什么，毕竟待会遇到的东西是缅甸的飞镖骑兵，还有这个老头，不然就是先把前方的城堡先拆掉为重点，可能会更好一点，然后后面再转个大量枪兵接过去是可以考虑的，毕竟沙夫现在转工程器也是被糟烂而已。好，飞镖骑兵现在很难处理，但枪兵部分又打不赢飞镖骑兵，所以沙夫人现在出什么都很难打，除非他自己也转老头。好，就沙夫这边转战矛吗？哎呦，有想法。沙夫的战矛虽然可惜了一点没有三级射，但有三级的工兵铠甲。打飞镖骑兵来说是不错的，但飞镖骑兵升到帝王时代也有安息人战术、哦，稍微可以挡了一些战矛兵的伤害啊。那不管怎么说，沙夫在这个组合搭配下，他的反应能力哦，这个防守能力是稍微差了一点。好，沙夫这边要怎么打呢？先招降一下。先靠一下 Viper 的招降，找一下对方四只老头有机会招降到吗？这边招降结果是 Viper 招降到两只敌方的僧侣，这只僧侣再次招降掉，把对方击杀。OK， 找了大概三只左右。好 ，Viper 这边叠下榴弹炮升级非常快速 ，Viper 这边老头科技也升级的差不多。好，现在 Viper 越招越有优势，又招到两只老头，想要招有机会吗？拉掉，反正把这个先拉掉。OK， 好，后方的城堡直接被拆除，前方两个修道院可能会有点危险。战车这要低吗？好，不然被招掉再招回来如何？战车你招我，我招你大战。好，这边古斯派战车偷打了一些老头。好，然后再把这个战车招抢回来。好，榴弹炮升级还有一分钟，哇，这边压得非常惊险，上方城堡已经搞定了，但这边还在偷挖黄金哦。哇，这一波前压压力非常大，马来升到帝王时代，免费的三级步兵板甲已经有了，这边转出来的东西是爪刀勇士，那爪刀勇士呢，它的本身的血量跟攻击力哦都高，防御也是哦，这是单纯小小骚扰一下的。好，这里没有城镇中心了，飞镖骑兵要往前吗？但这边转出大量战矛，开始帮忙防守。那榴弹炮在后方，看能不能砸到一些敌方的后方老头。
为重点，或是收掉对方缅甸大量的飞镖骑兵哦。然后飞镖骑兵这边直接上前打个一波，飞镖骑兵非常厉害，爪杖武士直接往前抱了起来。沙夫人这边打得有点痛苦，只有战矛兵能打，但战矛兵又被爪杖武士给抓爆。马来在这一波前压打得非常漂亮，有在跑后面想要打掉非常大量的飞镖骑兵还是有困难，毕竟人家是会手动的。好，预判中了，哇，榴弹炮射程优势还是特别优秀的，后面拉了几只臭名在修理。艾弗把榴弹炮拉到了波西米亚，不是波西米亚，这个斯拉夫的家里哦，开始进行反制了。艾弗家里呢已经被飞镖骑兵乱到生活已经快无法自理了。艾弗的臭名数只剩下87村，还可以再多一点，但对手马来只有66村，缅甸是77村，但是这边被疯狂猛攻的情况下，村民差距并不是太大问题。问题是正前方的火炮要怎么解决哦？不是火炮，这个巨型投石机，因为你的火炮、榴弹炮往前打，还是会被对方老头多走一个，就可以招降你的榴弹炮。好，榴弹炮这边数量还是保留蛮多的 ，Viper 并没有损失太多的榴弹炮，还能打。好，后面飞镖骑兵还在努力骚扰当中，还是击杀掉了一些村民。好，这边老头有点难搞咯，因为已经没有城镇中心了。好，沙夫这边转出非常大量的肉马，沙夫本身也是有大肉马的文明，这边转肉马确实是一个不错的选择，但是完全挡不住飞镖骑兵的伤害。但是刚刚经过几波交战之后，飞镖骑兵数量下降非常多，这边转出肉马确实是一个很好的决定了，打对方老头也是很快速可以解掉，打对方的这个爪刀勇士哦，也稍微能打。对，解掉了几只老头，飞镖骑兵再次往下突袭了 Viper 的领地， Viper 这边有点尴尬。往后打个一发，哇，砸烂后面老头，危险咯，这个危险咯，哇，老头真的危险啊，全送掉，哈哈，这就是危险的原因啊。哇，再过来的老头再度被爆砍。好，那白粉家里还在 BBQ 水深火热。好，沙夫这边也被进攻当中，你补了非常多的射箭场，再继续出战矛配肉马，全热射兵的一个策略。艾普的村民数还是有80几村哦，并没有低于87村，还可以再多，哇，真是越来越多了。哇，预判有成功吗？啊，没有。好，大肉马升级上去，还有跟踪技术移动速度补上去了。Viper 加上 Jordan 的反打打得非常漂亮啊，虽然家里还是有少量的飞镖骑兵哦，但是 Jordan 也是去营救一下 Viper。 好，这边大罗马提升上去就是斯拉夫的主场。那我在其他斯拉夫影片也有提到，斯拉夫其实是很适合打大罗马的文明的，因为它的农田效率增加 15% 啊，大罗马的升级也是正常的，虽然它是正常的三级攻三级仿的这个大罗马，但是他还有这个农田的效率加成，喜欢无脑喷大肉马的玩家，这个斯拉夫是蛮适合你们的哈。后期呢也可以转出大量枪兵啊，跟这个王家侍从还有工程器哦进行前压。对斯拉夫本身来说是一个不太弱的文明，他的缺点就是没有火炮，还有这个三级射强弩。好，这边罗马开始往后窜。那目前缅甸加马来村民数已经来到了快要破百，马来比较惨一点哦，连70村都还不到。好，那缅甸这边是109村 ，Viper 这边的村民是来到99村，快速回农一波，把这个洞可以给堵下了。好，本来爪刀想要从下面溜进去，但是没有机会 ，Viper 这边是把洞给补了起来。好，爪刀勇士这边兵分两路去追逐敌方。Viper 这边如果经济可以复苏的话，就要开始转火枪了。这边爪刀实在太多，哦，火枪下去了。OK，
而波西米亚是唯一可以在城堡时代研发化学的文明，所以它城堡时代就火枪可以用，是蛮厉害。但这场比赛不太需要在城堡时代用火枪。好，奥蒂翁时代点下了银冠技术，斯达夫的银冠是这个螺丝堡垒啊，让城堡的造价会再更平一点，省下一些石头的资源。好，用自己的大肉马扛住伤害，让战矛兵在后面输出，但是还是扛不住对方的爪刀勇士哦，数量实在是太多了。好，更多大肉马追了过来，匈牙利轻骑兵二级弓也准备要补上了。哇，这个爪刀勇士一只只要15块钱，这里抢到只要10块吧，还是5块？现在什么都涨哦，还要只砸到一只，连爪刀勇士的价格也是嘎嘎上涨。那我觉得15块应该是不会再涨了，应该紧绷了，再涨上去就没有人要用了。这个价格决定市场，决定价格。OK， 缅甸转出大肉马啊，缅甸大肉马也是 OK 的，正常的三攻三防也是有。背包士兵配大肉马也是缅甸很常见组合，再狠一点哦，再配一些老头。毕竟缅甸人的修道院的科技哦也是半价的，所以他的老头并不弱。但这边是马来打这个老头，哦不是，马来打老头就有点尴尬了。好，这边直接大爆打一波，马来这边的一个压制打得非常好，但是后面的老头直接送了一波。飞镖骑兵没有办法阻止斯拉夫的大马爆，所以马爆成型啊，后面火枪火炮也是往前带。好，家里爪刀勇士还是溜了一些进来，稍微处理一下家里的问题。但是正面已经开始往前打，榴弹炮直接输出攻击到了前方的城堡，城堡直接瞬间残血。前方的大肉马也继续夹了起来，后方罗马也在继续乱窜，你串我，我串你，大家互相乱窜。斯拉夫的大马爆来的还不错。好，那飞镖骑兵还是撑住了全场，击杀掉了29只的单位，火枪数量来到了24只，前方城堡顺利收拾掉。哇，榴弹炮砸到后方缅甸的飞镖骑兵，损失了一些数量。哇，砸到了一坨的爪刀，这一坨爪刀聚集在这里，直接被解除掉。Viper 这两发榴弹炮打得非常精湛。好，沙夫转出了弩炮，好，弩炮打这个还不错，但还没有升起，升为重型弩炮。好，但对手已经只能打出 GG 了，被反推一波。 Viper 这边防守反击打得非常漂亮啊， Jordan 前期战矛转大肉马的策略也是拿捏的刚刚好，爪刀勇士那一波差点把 Viper 直接打倒，还有这个 Jordan 的战矛兵哦，但是没有想到后面他的爪刀送得太快了，城堡击杀掉了非常多的爪刀勇士哦，所以这根宝守住了大量的爪刀，让 Viper 跟 Jordan 有机会可以喘息啊，虽然 Viper 刚刚差一点就直接倒了。我觉得马来跟缅甸哦，应该要继续攻击 Viper 下面的城镇中心才对哦。在跟城镇中心拆除之后，应该继续往下攻会更好一点。他们太在意 Viper 上方的榴弹炮，那让榴弹炮在 Jordan 的保护下，没有损失掉任何一台哦，就可以继续反击哦。那一直在对方的城堡下面开战哦，其实是一个不太好决定。那反而是下面呢？对方是有很大的空洞哦，像 Viper 这边只有2座城镇中心哦，这边只要全部拿下哦， Viper 他们的胜率哦就会下降很多，这可能是这场比赛转折点也说不定哦。好，我们来看一下经济的部分哦，那经济的部分呢是由 Jordan 斯拉夫人拿到61000的资源哦，整整赢了10000左右，食物的部分也是赢了10000哦，这就是斯拉夫人 15% 的工作效率哦，非常可怕，冬天实在太夸张。KD 的方面呢，则是波西米亚 Viper 拿到 2.24 哦，火枪配上榴弹炮可以往往打击大量单位哦，所以 KD 也算是正常。那斯拉夫这边至少还有 1.10 哦，这相当不容易哦，只出战矛兵跟这个大肉马就可以打出如此成绩了，有这个垃圾兵反击回去相当不容易了。
好啦，那么今天影片就差不多到这咯，那如果喜欢这部影片请记得帮我下订阅，我们就下次再见咯，各位拜拜。